一起。我的心还是总有歌。总有。怎么突然告白了？这是新福这个假福德寺啊！哦，实假福德寺，实假福德寺。你们知道这边为什么叫太平吗？啊，就是凡事都很太平啊，不是吗？对啊。其实有稍微有一点点这个意思。是吗？你说，你说。那因为我要先讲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以前在台中念书，所以其实大家其实我不太知道哎，我也不知道。对啊，我刚好在太平这边生活很长一段时间。我知道什么叫太平呢？因为以前日据时期啊，那个汉人不是想要来这边落地生根吗？对，但因为我们台湾原住民本来就住在这边，对，他们最早就住在这边叫原住民嘛，所以他们就从北部一直打起来了，打起来，打到台中的时候，打到这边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就跟这边原住民变成好朋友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打不相识，那就是磁场嘛，对，就变成好地方嘛，对，这样，对，后来这个地方就变成太平哦。是，平地有哪里很平？啊，没有太平，没有，所有事都太平，世界上不要有战争，对，人类要和平呐，对不对？所以太平起起来好，蔬菜，还有第二个，我们要介绍我们今天的来宾啊。相亲失望。好呀，谢谢。我刚好路过，我怎么一回头就有人？对，有一条通道。你刚刚说今天怎么样？对，我没有这个通道，任何人可以走，因为这个是个太平。马上进行我们的游戏，想了三天三夜了啊！真的吗？天下太平。进行天下太平了啊！各位看到这个，我想三天三夜的，我打起来。哎呦，这个。墙就是爬上去要贴贴纸的嘛？什么？那接下来那会不会太矮了？你婴儿在玩呢？真的吗？是的。今天来到这个太平呢，就先越墙之后，走路一段不平稳的路，然后到达终点区和在一起，天下就太平了。哦，有一点像他刚刚讲的故事一样。对，在乱世当中拼拼打打，越墙过去之后，路不好走，路不好走，披荆斩棘，披星戴月，真的吗？哎，你可以看一下吗？越过这个山啊，翻过这个山之后呢，然后呢，披荆斩棘，有披星戴月，哎，然后呢，经过一段非常难走的路，这水路，对，水路，原住民，水路没有，没有，这靠自己，靠自己，然后到达那块石头，哦，太平石，啊，太平石，然后站上去之后，大家都登上了太平岛，哦，于是天下就太平了，哦，原来就是我们以前玩过的老游戏嘛。人的脑袋要会思辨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呢就地取材。上次城隍庙就城隍会。你说城隍庙，这是护城河嘛？对，那个地方就是宝地太平。哦。那你就是翻山越岭，一路打纠葛在那边，哦，然后经过这里，好不容易登上了太平。啊，于是我们就来到太平啦。这个城墙别看这样，要翻过来还真难。哦。我就没办法。什么叫不用特别讲？我们知道谁没年轻过。来来，我们赶快欢迎参赛。好，来来来，你好，你好，这不是你丢哦，这是你丢的走哦。对，你丢的，你丢的，林金照，秦啦，秦一啦，林日天，秦一恩情，林日天，啊，秦一恩情，快点们记起来了。今日啊，每天的要认真做。哦，他最近因为名字难念，你才嫁给他的。对呀，我喜欢。还有这种原因啊？是林大人。对呀，你要问他呢，他没有。我阿公很好啦，他很体贴，很有责任。不是，他认真。他你们两个是说媒呢，还是自由恋爱？自由恋爱的。哦，是在哪里？电信公司认识？是哪里？我们在纺织厂。在房子，房子，好房子，房子，房子里面是不是？真的，你耳朵听好，人家说纺织厂啊，我们来玩那个钥匙游戏。哦，骑摩托车，啊，你有便宜啊！
是不会因为抽到他就会跟他结婚呢、啊？对啊，对啊。他那天把你带到哪里？带到大湖采草莓。行，要大湖采草莓啊！大湖采草莓呢？采完草莓，但是有种草莓吗？有，一定要的。那也算蛮多的。自由恋爱呢？对啊。几个小孩的？我们三个小孩，哇，四个孙，好，结婚三十年。超过了，快35年，哎，不，36年了。哦，魔幻夫妻啊，76年结婚，那闺女36，魔幻夫妻啊，很棒，就好你了哈。啊，第六，谢谢，胜利，太平。哪里？这边看一下，刚刚领奖前休息一下哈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的名叫黄淑颖，黄淑颖，淑颖的，彩云的云，啊，彩云的，然后来淑颖的，来淑颖的，我来赢，可以吗？这个翻墙哎，刚刚有试过，可以啊，还好这个小鲜肉，高个你看，我干儿子很厉害，你干儿子吗？干儿子，你姓干？对，姓王，我姓王。王干先生，身高186，192。篮球队嘛，篮球队。对，找的啊，故意找这个当。故意找这个。你是住隔壁邻居吗？对啊，我们是家里的。对。对。你不要硬凑嘛。这位姐姐，你稍微安静一点好吗？我现在问口供了哈，你是这里人吗？我不是这里人。哪里人？那你怎么认识干妈？不是，我是因为我来这边读书，然后有时候就他来照顾你，对，他来照顾我。现在什么学校？台湾体大。台湾体大。台湾体大。学弟。篮球队。学长。是篮球队吗？对。篮球队。好。有在看。这个是干女儿吗？不是。小妈。小妈。啊，先生。你先生林金照。哎，我来了，我一个先生。啊，这么多。另外一个女的。我最会讲的林子训。俊。帅。今天不行了，两个里长的名字都念错了。李子水，李子睿是什么太平里啊？太平新埔里，在这里就是土地公庙的我们新埔里。哦，其他拢领奖嘛来参加呢？那谁加码？领奖加码吗？当然啦，今天领奖加码，安尼好，尽量发挥。哎呀，我好好跟你加一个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蔡美惠。蔡美惠，你俩怎么认识？纺织厂不是，抽钥匙没有，采草莓没有，种草莓，打保龄球可以打到在一起，结婚30，没那么久，二十五年啊，那小孩子的四个。在那里，两个哦，翻墙那个是女儿子，哎呦，现在小孩都这么高了，来，好，谢谢李长，哎，这个组责任非常重大，他有两个里长夫人，你任务很大了，那我们访问一组就表演一组了，好，比速度的，还有像我做的像。现在两个里长夫人跟干儿子了，预备。你还没讲到获胜的多少奖金？获胜的没有，他们基本奖金就要4000块了。哇，里长夫人里长加码，他要给他5000块，那是先生给的。反正冠军应该是4000啦。对，冠军4000，因为很辛苦了。对对对，预备。好，加油了！来，天下太平。看好了，赶快来，我们来看这个干儿子什么。
我觉得最困难的，他们把它撑过来，下来就很辛苦了。这个太滑了，太滑了。啊，那另外一位李总夫人，我都错了哦。好，我一共选错了几家吧。很熊笑脸呐，啊是啊，几秒？82，那么久？那么没有那么久，他们会更久，真的，真的真的。好，谢谢李六福，接下来进入第二组，第二组派我们的人来了，来来来，哎呦，紫菱丹丹，对，可以哦，个子小很难爬，可是所以他才搭配一个马丁啊，一个巨人，马丁，来来来，我一次把他们两个都推上去。两个就五敌半马加起来就是我一个人。对了，这个配马丁刚刚好了。请这位，请这位。天下太平。18，OK，大名是雷心莹。雷心莹，
什么学校？新民高中。我是十八。我十六。十六。哎，你说你高一啊？你高，那你高三啊？对啊。对啊，那你们俩怎么认识的？学姐学妹。这是什么科系？表演艺术科。表演艺术科啊。漂亮，对，这位帅哥是表演艺术的吗？是，我是台体的，台体。哦，那你今天配两个美女，哇，这你要扶他们吗？这样可以吗？我这应该很快哦。来，请就位。好，来。你们这样排战是冠军、亚军、季军吗？你们有什么策略啊？你现在为什么这样站？我先冲。你先冲，然后呢？他顶你屁股。好，我顶。再换他，那你自己再爬。OK， 来。哦，好。一边是友情，一边是爱情。要求我只玩这一段可以吗？哎呀，你们你很累啦。不是啊，你还翻墙呢。啊，那你什么东西？你要跟女长姑娘玩才可以啊。上一位。几秒？131。哇，131，都很精彩了。接下来一人组的阿王。你们的策略是你们送他，是你送他们？策略就是我先，因为我有经验嘛。他说他要示范一次给我们看，先试试看。哎，他就单独上来拉你们这样。对对对对对。真的？哦，对。都是猪一样。好，来，预备。
力先。好，来来来来，涉水，爬完山要涉水了。太平怎么感觉好像一点都不太平啊？超级像武将，我们勒到流口水了哈！不是，那个为什么里面有扯头发，还有拉头发、勒脖子？对对，一开始拉他的脚，所以换手嘛，手完的时候换头发嘛。对嘛？啊，你没有地方抓，不能抓老人家头发了，不讲武德，不讲武德。乙方哦，摔得很严重啊！对啊，哎，你为什么脱人家裤子啊？太滑，真的太滑了，找不到一个重心可以上，哎，这真的很难哎，很难难。我觉得前面三组真的太厉害了，对，要上那石头更难了，哎，登上太平才会太平啊哈！对，辛苦啊，李吉达。为什么？我到底为什么不能跟学生一组啊？你光上那个就很难了。对呀，还有一件事情要麻烦你。那因为我妈妈会看节目嘛。那裤子部分可以帮我打个马赛克吗？会贴小草莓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们会打马赛克，但是是马在脸上，裤子是要露出来的。这个好，这个好。这主要加码，加码，加码，太精彩了，超级效果奖。好，我们请到的颁奖人的是我们新福里的里长李子俊。好，李长，李长，麻烦了。以及我们的太平区农会秘书。好嘞，好嘞。盖小站那边请盖小，请来。最喜欢的树燕窝哦，啊，树燕窝啦，树燕窝，贵妃荔枝树的燕窝，就啊，燕窝还哦，不是，它不是动物的，加菜我们吃素的，太平的荔枝，对，每年大概四到五月会生产，对，它为了要帮助农民来保存，那李长你拿了麦克风好不好？为了要帮我们农民吼保存这个。哦，有它的荔枝哦，所以制作了这个贵妃荔枝哦，可以当大家的伴手礼。你叫人家拿麦克风，让你自己喝起来这样。啊，这不是你有要送给大家的，你怎么？有，我们有提供。你要送的吗？我们有提供。谢谢。送给看节目的观众朋友。我要帮他喝嘛，讲口感呐。他感觉怎么样？叫做就是木耳，但是有燕窝的感觉啊。是哦。对，因为吃素的可以吃。对，这是木耳嘛，对不对？对对。还木耳吗？对。雪耳。很好。雪耳，雪耳。也不会太甜，浓稠。它非常的养颜美容。对，非常养颜美容。哇。对对对。谢谢秘书，谢谢秘书。对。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。
这个是红宁水蜜桃，也是我们太平的特产。它是一般水蜜桃都在中高海拔，那我们这个是低海拔的水蜜桃，也可以。对，所以它的甜度达到12度，特别甜。一般我们是会以为拉拉山的嘛？哎，对对对。慢慢拿，啊，谢谢。哎，对对对对，你已经破坏一罐，又要破坏一颗。对对，这个要洗啊。而且一直叫人家拿。好，麻烦姐，问题。哎，那前面盖小观众没有啊？这是这个红宁水蜜桃，对不对？对。我要特别讲一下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太平的农作产品的产季在4月跟5月会是一个空窗期，那所以我们总干事当时就是引进这个热带水蜜桃，能够让这两个月的不要断掉，对不对？对，让农民有收入，对，要继续种的，不然那个空窗两个月到底你要种什么？对，所以这个东西刚好种两个月，低海拔可以这样种出，对对对对，属于低海拔的水蜜桃，好价格低，好价格低，也跟亲朋买买，没有，你也搞麻了，今天有你，不是啊，大家在看歹看，哎，刚一价两，我拢无价的，好嘞，没关系，我。已经修给了，是不是上面有毛毛啊？要洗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要洗。对对，要洗。刮一下，刮一下。对对对对，这个送给观众啊。哎，你很辛苦哎。哎，没关系，我要说洗一颗来吃一下，洗一下，讲一讲口感。哎，来来来来，好来。哎，它好像苹果。哇哦，好 juicy 的感觉。好多汁哦。哇，好多汁的好香哦。就叫红宁水蜜桃。哎，我们也会准备给观众朋友了哈。是。好。接下来我们要颁奖了。哎呦，冠军！对，冠军呢？冠军是刚说4000块。冠军是哪一队啊？第一组理想夫人啊，夫人呐，本来是4000啦，啊，接你莫迪家，啊，你会搞啊这？请瓜哥做主了。我做主，来，啊你，加个6000好不好？兄弟大集合！学生很辛苦了啊，学生。学生有两组嘛？对啊，刚刚有一组这边请初恋学生来来来，那能改的笑脸能加2000块的话是吧？哎呦，好，来抢，哎，颁奖，像我奖，效果奖这一组太厉害了，很辛苦啊。这个呢，来再拿1000块，来3000块。让我们感觉到真的效果十足啊！对啦，对对对的，我们这个单元呢就符合这个地方一样，是天下太平，来继续送幸福。这款素燕窝采用当地黑叶荔枝及雪耳，水蜜桃则是太平区培育的新品种，有别于一般在中高海拔的水蜜桃，甜度可达12度哦。来，这是超级当地式，好久没玩这个游戏了。对，而且今天这个是女生的环哈，今天的女生版，我们服务女生啊，欢迎参加者。来来来。哎呦呦！什么学校？黑熊，我是健身房的。啊，健身是健身房的，大名叫Nico。健身资历几年？一年。啊，你说资历的话，大概就是练4年。练四年。当教练一年。当教练。练举重吗？因为你身形有点。哦，我都练，就是3项也都有练。重。对对对，但是我专项是运动按摩。运动按摩，对对对，这个很重要哎。舒缓的时候，什么之后的运动按摩？就是你运动完之后肌肉紧绷。对对对对对，对要等舒缓啊。大名是 David， 专攻什么？专攻硬举、深蹲。硬举跟深蹲是。那你们的健身房是在台中吗？附近吗？台中。台中。北区跟那个北屯区都有。哦，在北区都在北区啊。那这个不是健身，是学校吧？哎呦，新民高中。干嘛？林心宇。林心宇啊，几年级？2年级。普通高中吗？是表艺科，表演艺术科啦。表演艺术科啊，嗯，都好年轻啊。表演艺术科，那你专长是什么？就表演跳舞，好，大名是韩信宇，韩信宇，对，也是表演艺术科，对，表演艺术科，好，专长也是跳舞，哎，这个是。能四个参赛者是女生的嘛？对，那我们有参赛者吗？来，我们的女生是谁来？来，子林，魏全龙，那你可以啊，试试看吧。我可以。我怕你拿不到环呐。哎，对呀，就是因为刚刚有多垫几个，拿到我们再多一个垫子预备用的。对对对对，你身高多高啊？154。好高，我怎么高的？因为他155。对，155。丹丹，哎，我每次看到，居然还会有比兰兰矮的，你看，太好笑了。什么？居然也有偷电啊？对对对，每次都有偷电。偷电，哎，
所以丹丹也要参赛啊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吗？真的吗？不行就不要浪费时间，可以啊。那你刚刚为什么没举手？因为好像是派谁啊？刚刚派我啦，嘉伟吗？嘉伟，是嘉伟啊。嘉伟很久没有测试了。就是啊，那就七个来啊，没关系。起来一下，七个，丹丹对不对？哎，比较高一点的，对啊，好，有四个女生对不对？四个来宾，三位艺人啊。对，那棒子怎么抽？对啊，穿插可以哦。哎，乙方奶奶，你既然会排，你要帮我们排嘞。来，你排。第一棒，第一棒，我觉得就这位那个防务员，是防务员，防务员，他不是教练，第一棒会有压力。第二棒就要好看一点的，谁？丹丹。哦。等一下，那其他的都是不好看的。第一棒教练就是丹丹嘛，好，第三棒啊。第三棒，同学，这位同学。这位同学。第四棒谁？嘉伟姐。嘉伟。哦，那第五棒呢？第五棒就这位教练。教练哦。教练，这是不好看的，是不是？好看的。压走了。第六棒呢？紫菱。最压轴的最好看哦，我最看好他。OK， 对，我们试试看他排的棒怎么样，这样子好不好？哎，不好意思，乙方老师，那奖金是要多少？奖金怎么样？那个瓜哥，我们奖金部分就交给您了。啊，奖金不是你要？我在喊吗？啊，你喊就有人加码了。真的吗？对啊。冠军5000块怎么样？7-5000。7-5000哦。我觉得啊，应该是。冠军应该6000块，哦，这么多，但是掉一个扣1000，哦，哦，对耶，还有这个机制，不是团体赛，你们每个人要自己责任制嘛，如果你掉下来，那总奖金又扣1000了，哦，掉两个扣1000，所以总冠军最后可能只拿到3000，有可能，哦，对，所以每个人都掉就是没有啊，每个人都掉就是没有，哦，我们连这段都不会播出啊。每个人掉现在都不会播出了，烂到这种程度，我们也不播了。第二个掉再开始扣了，好不好？第一个掉没关系啦，哦，因为6000嘛，掉一个不会扣，掉两个开始1000、1000这样扣。来，刚刚点到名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来请就位。加油！来，第一棒是Nico，预备，记得掉下来责任制啊！加油！所以第一棒比较好，比较没有压力，没有压力。好，弹起来了。很认真，感动，对，像瓜牛向前挺进，是第一棒，他完成了他的任务了啊，并没有扣钱，没扣钱，没扣钱，来几秒，秒数，12:40，12:40，有成功，有机会，谢谢你啊，辛苦，来，哎，第二棒，等一下，端啊，喂，在哪里端端？他说对，啊，你是国小的时候的同学都叫我端端，对，哇，教练对你那么有好感了吧？太厉害了，没有，厉害了。不是，我没有跟他套好的，是不是？真的？为什么叫端端？你不用配合我，你不用配合。没有。为什么叫你端端？因为就端端的。看到没有？我想叫端端的。你们同学有谁叫端端的？你要举手。你举什么手？棒球队的。你叫端端。同学，你哪里端？你哪里端端？我叫郭小来端端。这个端端是你的菜吗？啊，是。往前跑，你要把他扶住，我怕他撞到柱子。柱子前面，到柱子前面。好好。哎。我跟你讲哦，妹，啊，怎么了？这个也没套好的，对不对？那被我蒙到端端，往回头一看，还有个端端。对啊。好，缘分呐。来，端端就位了，一遍。丹丹呐。好，丹丹。来，丹丹一杯。丹丹起动了。
你是什么态度啊？怎么你还把保护措施拿掉是什么意思？不是不是，因为他扶他起来，手上会拿东西。他还不好意思扶，人家丹丹都已经做好预备动作，你还不敢扶？而且人家都已经摔下来了，你拿个垫子在旁边干嘛呢？我比较害羞。太老实了啦！你看。端一端就是硬要逞强，对不对？他刚刚不行，他说我可以。对，他也想要表现，他想要试试看嘛。但不因为他的逞强，也不认识你。对啊，这是一段。你今天第一天认识他吗？啊，对，第一天。那你怎么怎我你之前不是你的菜啊？对，一见钟情。哦。你几岁啊？20。那今天见面了，很开心啊。对对。好，缘分啊。那就拥抱一下了哈。不要胡思乱想啊！谢谢，好，谢谢大家。这个第一个调不扣啊？第一个不扣，对，第一个不扣了。对，我说两个以后嘛。来来，接下来一位新宇，好同学，小时候外号叫什么？小鱼。小鱼啊，叫小鱼。小鱼，小鱼，你叫小鱼？叫小鱼吗？小鱼谁？麦伦的。小鱼是周佑的初恋。好啊。郭宗耀啊，你得要扶好小鱼。小鱼要扶好小鱼。而且他那时候出了一张专辑《希望鱼梦》嘛，就是小鱼的梦。而且他们在太平的零开始，也在那边结束。小鱼，好来，郭宗耀保护好，哎，周佑没事啊。你知道你是郭宗耀的初恋吗？小鱼，不是，他的女朋友叫小鱼，对对，初恋的初恋，对，所以他写一首歌叫《鱼梦》，对对对对。完全有男朋友的样子，对，因为郭宗耀本身也是播放机器，他是很快的，很厉害啊，男朋友的样子，就不是啊，我说那个有完全有郭宗耀的样子，对对对对，有三个端呀，端呀，端呀，端就到了，很快的，协调的，你不像前面那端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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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端咚咚，对啊，几秒，又秒一个，哦，要拿6000了，冠军项，冠军项，没错，小鱼有喜欢的男生吗？有了，以前有，是真实的还是电视上的？真实的，同班的吗？同班的，什么喜欢他？因为会运动，然后要功课，会运动，功课也好，但功课不好，功课不好，但你会运动啊？对，但他会唱歌，这样可以有帮助吗？很帅，谢谢，好，现在有喜欢的男生吗？现在没有了，没有，那最高可以接受到差几岁？为什么要这样问？两三岁，麻烦你去棒球队里面找，后面这边都差十几岁，啊，这个就1、20岁，对，20岁，没有到1、20岁，没有，你30，我是说我啊，不是你，20岁，你为什么对号入座呢？1、20岁，我们差不多20岁吧？但你怎么会把你自己拿进来比喻呢？你差阿公了，差太多了吧？等一下，你几岁啊？我15，16，哎妈，都20了，15、16，对，差不多，对对的，好，6秒，冠军，谢，冠军了，好，嘉伟来喽，哎呦，嘉伟，没有，我叫大大，大大，重点是没有人问你。你有你对啊，你有大大，现在乳名叫大大，大大呀。哎，因为我叫伟啊，伟大的伟啊。哦，伟大大。小时候就叫大大吗？对啊，跟我乳名一样。不是你乳名一样。对啊，小时候我妈帮我包尿布就取名叫大大。不是把它取错了，应该叫宽宽吧？宽宽。不是，我叫大大嘞。大大好可爱。宽宽棒，一位。就是不用，人家都很介意差十几岁了，对啊，好，三十五可以啦，35可以啦，你知道现在流行姐弟恋，姐弟恋不是，人家可不可以不知道，棒球队没有人举手，你知道你可以，人家不可以，他一定可以的啊，不用考虑，可以，大大有吗？大大吗？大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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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大
个姐，你是学校蛮虎烂的。呆呆有呆呆有大大，你是真大大。我 A K A 中心派大星呢？啊，派大星。派大星哦。派大星就派大星有个大啊。哦。哦，长得像派大星。对对。所以干嘛是派大星呢？哎，今天呢？啊，对。粉红色的对啊。对啊。我是介绍你去买。哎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向后转。向后。啊哟，你看到。哦，球队可以做这样的造型，可以啦。这样多人没投一个球，帽子掉下来还弄一下，麻烦吗？啊，来，站好，大大大大大要开始了，大大，这真的有点高，我还害怕哦。还不是你惹的吗？不知道不应该叫你惹的。我好紧张，他敢为了保护我，对对对对对，保护一下，保护一下。这个比较好看。你们准备了，大大。你手道歉，你手是怎么搀扶的？刚刚我先道歉，然后呢，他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嘉伟是整个上去的，是嘉伟自己跌倒，对对对对，算是吧，算是。那嘉伟怎么报答他救命之恩？谢谢，谢谢啊，来握个手啊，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来请请请休息，金淼，我有一个小任务，怎么了？可以听你说一次下面一位吗？我先看几秒，九秒五六的，哎，那么快啊！好，下面一位，好开心，大明 ，Debbie 啊，好 ，Debbie 换你了，下面吊扣哈，好，来，请准备，来 Debbie 呗，加油，好，我们这位健身房的，好，完了完了，怎么原地？Debbie 啊，哎，你刚刚这样磨，我觉得好痛啊！对啊，那个绳子好像快磨断，摩擦的，摩擦的，对啊，哦，都没有用弹跳，都用硬磨。可是他很厉害，还撑得住，他磨那么久，但是这样子速度会变慢。对，我以为他会掉下来，结果越撸越快了。对啊，几秒？15秒03。啊，你看刚刚这时间比较久一点，对，撸太久了。好，来，现在下面一位。小时候乳名叫玲玲。玲玲啊。哎，那后面有玲玲的吗？有玲玲吗？玲玲。没有。玲玲来加油啊！加油。预备。好，玲玲起重了。来哦，玲玲。好，那不行啊。介于6秒跟9秒中间的7秒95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很可惜，你刚刚到这一段的时候呢，有抓到节奏，弹了两下很快，没有这边又卡了，这边快，对，滑了一下，卡一下，滑一下，嗯，对啊，每个人都不一样，每个人不一样，有人拼命撸啊，有的是端端端，因为每一个人有他自己擅长的技巧跟节奏，对对，我在猜应该是7秒59，8秒多了吧，11秒18，啊，他比这。他比嘉伟还久哦！哦，你后面前面这边呢，卡到了，卡到了，对，谢谢玲玲，没有了，谢谢。他好失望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失望？没有，他很想拿奖金，很想拿奖金。哦，对，现在第一名还是6000哦。嗯，因为只掉一个嘛。对。哦，最后是信宇啊。信宇是羽毛的羽，对不对？对。小时候是因为家里养鹅吗？还是什么？鹅？还是说养鸭？叫鱼。我也不知道什么叫韩信鱼。哦，叫妈妈取的。妈妈。对啊，那已经。那你家是有种瓜吗？对啊。你别讲，我们家还真务农的。真的。我们家有种苦瓜、丝瓜，养牛、养猪、养鹅。哦，所以真的是有种瓜的。对啊。但是瓜不是从小叫我啊。啊。不是，我是啊，这是艺名哈。当兵人家叫熊嘛，常常遇到熊的，自己也一直遇到熊。不是，就从小自己遇到熊，所以叫胡志雄。请不要拿人家名字开玩笑。你居然会开玩笑啊？我开玩笑吗？我家
我家有养鹅，养鹅，我只是问你们问嘛。对啊，你们这样是完全开玩笑。是不是我们也是开玩笑？我们是询问啊。我说了你们不相信，妈妈在帮我包尿布的时候呢，觉得呢我叫大大，对不对？包完尿布呢，一抱起来觉得，哎呦哎呦，将来重量很像，必定是一方的英雄嘛。哦，这样子是吹才叫雄，这么会吹你啊？喂，金宇同学，加油！挑战妙妙成绩。姓于，我以为他会赢哎，有机会了。刚刚的姓小鱼是姓于，哎，小鱼，姓于六秒多，现在目前是第一名。对对，那这个同学是你也认识对不对？同学，同班同学，同班同学哦，哇，应该是你们分走了，这是谁啊？是，你要跟他分呢，还是要看秒数？看秒数，啊，跟他分，跟他分。啊，说不定我们一二名也分了，分钱啊。一二名也分了，所以不要看你秒数对不对？看一下好了，要看吗？要看。这是第三名，两个都那么可爱。对啊，你们住附近吗？你们俩？对，哎，真的住附近，是闺蜜吗？你们两个住很近吗？对，我们住很近。你们俩住很近，嗯，但学校离这边还是有点距离。对，对，好。他说啊，他们反正第一名都要分呐，同学都一定会请他们，对啊。那见风看到第一、第二名，你一定是他们，因为我在猜他也是六秒。没有啦，他可能比较慢一点，比较慢一点，有卡到八秒，好，八秒多，来，请公布。八秒二，你第一名还第二名呢？但是你第一名还颁奖六千，同学厉害哦！来，接下来介绍新福十甲福德寺的主事，土地公土地婆，他的理事长是张丽英。欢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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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欢拜托恁大家都平平安安，有时间大家拢来这拜拜，奉茶拜拜，来这拜拜。我来请教一个，各位几个问题。到请问伟啊，是几月几号？12月20日。你看，这样少年人哦，真的对土地公都无尊敬了。一年做12个牙，哦，1月16号、2月16号、3月16号对吧？头月是2月。二月十六嘛，初二，十二个十六是尾个，对，是因为这样叫尾牙，因为最后一个月。对。每年去做尾牙，赚人家钱都不知道尾牙哪里来的。我就是没有尾牙唱，所以不知道。12月16号就是尾牙，尾牙。1月16号就是首牙。哦。对。还有首牙，2月2号才是头牙。2月2号是头牙。2月16号。2月2次啊？没有一次。哎呦，我不正派。你不是说2月2号，干嘛2月16号？2月2号首牙，头牙那个叫头牙，尾牙就是12月16号。为什么讲尾牙呢？这个牙是跟土地公有关系，有关系是不是？因为土地公就是有无拜祭，要大家平平安安，一年幸福。对对。啊，就数一个公，有无一个拜祭，吼，大家好平安。好过年呐！好过年。啊，无我今麦在讲啥？你们的土地公在讲这资讯嘛？谢谢我们，谢谢。来，我们加颁奖啊！冠军哇，小鱼，来，李子秀，2000块钱，傻了，对，要常常来这个庙拜拜啊！土地公会保佑你们哦。谢谢张丽英，来继续送幸福。哎，新福十甲福德祠位于太平区新福里与十甲里交界处，过去民众在旁边的百年芒果树下立了三颗石头，成为土地公前身，现在成为民众的信仰中心。哎，今天来这边呢，观众非常热情啊！哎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男生的游戏啊！好，男生马到成功啊！好，来欢迎参赛者，来欢迎！哎呦，哇哇！现在这种 T 恤什么名字？恶鬼灭杀，对，鬼杀队的，鬼杀看鬼灭之刃，鬼灭之刃的，好。哦，这个组织是专门杀鬼的，对不对？杀鬼的哦，鬼子郎。你大名叫？蔡宗喜。蔡宗喜是哪个单位？东海拉队。东海拉队，东海大学生啊。对，好，东海拉队大学生啊。对，蔡宗喜。大名？赖品杰。赖品杰。品杰学校？中兴大学。中兴大学。好，大名？张立鹏。张立鹏是吧？
力宏，你是应该手腕也要弹跳嘛？对，但是你们是身高最矮的，有办法？还行，还行，还行，弹跳力好哦。大名是张佑成，张佑成什么学校？台体大，台体大，台体大哦。哎，这篮球队的啦，哎呦，各式各样的那个算球队都有哦。对，这样才会有高手出现啦。那我们谁要参赛？派谁？来了，哎呦，这个也很高啊。升几豪？几？三升起，三升起。你是什么队？我是篮球队。篮球队什么学校？篮球队？哎，是佛光大学。啊，你们打球之前要念佛经吗？错觉呢？不是啊，因为天主教学校上去都会，哎，对对对对，不是吗？啊，你们不用打篮球先哦，不是啊，不是，不用，不，所以不强制念经，哎，不用，不用。所以学校这个修这个课程也不会有佛经这个课程，哎，有佛教系，有佛教系吗？那你们三餐要吃素吗？哎，还是初一吃素，初二吃肉？哎，我们是初四吃素了，初五吃素。佛教系要，佛教系要，佛教系要，还有钻研的，对。对我们不用。那您是光哥，好久不见，我是徐凯。徐凯好久没来，对啊，好久没来。之前就破纪录那个，对。现在什么科系？什么科系？戏剧系，戏剧系，戏剧系。那前几年尊重，真的。你佛光大学的？那个台艺大。哦，台艺大戏剧系的啦。对对对。啊，那就六个人呢。六位哦，啊，要一层一层又一层嘛。六层能过就五千呐。五千。从六层开始，五千起。总奖金五千哦。嗯。你六层就挑战七层。最后八成有一个过的话，七成是八千嘛，哦，八成是一万嘛，八成到一万，到九成就两万了，哦，九成就两万了，九成好像，那到几成可以补考？很多哎，八成可以补考，八成哇，七成还不行，好，七成一次机会哦，是是是，来来，那个乙方，乙方，乙方，来，来。你尤其专司排排位档次的来，那我刚刚排的好吗？来，你还不错，志远，来你排。第一棒要来一点不好看的。你声音什么？哎，你这样，没关系。那主导这里来，请讲。第一棒就由你来吧。因为他是恶鬼吗？对，他是恶鬼。哦，可以。好，那第二棒呢？第二棒就你来，因为他很快感觉就会被淘汰。他会被淘汰？哎，他很厉害。第三棒就你来吧。好，那你来吧。第四棒，棒球选手。棒第四棒，棒球选手。对。第五棒呢？第五棒就给你来吧。好。第六棒呢？就那位来吧。刚刚棒次排好了啊。来，请就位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六棒次都好了，第一棒请准备。来，六成五千，预备。来，没有不考。逃啊！哈，下一位是徐凯，这个应该还好吧？这个乙方不看好的，你这么诅咒他是因为你喜欢他吗？没有，不是，应该是吧？应该是。来，小心啊，不要去碰到跳电哦。打脸的，飞超高的，哎，可以再叠两层的。对呀。行吗？徐凯完全是要展现实力，还比目前的六成多出两成，跳太高了。因为我要让他好好看一下，对不对？他不需要藏起来，就尽量表现。他直接表现了。好，来第三棒，品杰，预备。好，品杰。这一段是比赛，我如果比赛胆子大的或愚蠢的，他是第一名。他这个效果奖应该给他点奖金吧？太有趣了，好像美式橄榄球，像撞墙啊，撞墙啊！我刚刚表演的，我给他的九分，我给他9.8分啊，9.8分，对，变鬼，那就1000块不要找了。OK 哦，来来，谢谢。都没了。九分，你也九分的话，他就要找100块了。已经就这样没了。接下来，立鹏吗？来了。
你不会因为想赚一千块去赚嘛？哈，不会不会。哎，你赚要很好笑，不然拿不到一千哦。对对对，好，下一个，来，请下面一位。来，起豪，是几人？起豪啊，起床的起，起床的起。好，起豪，我们现在佛光的篮球队，篮球队，厉害，这个要十八层，很强哎。没有了，我跟你讲，九成就难了。哎，你有没有看到他们第一个力量都用到这样大，也不节省体力哈。对啊，可能没有经验，不知道后面要越跳越高了。就现在，最后一位，篮球队，一位，大家加油，加油，轻轻松松。你说刚刚我的决定是对的吗？还补考嘞，这些人到七成八成都不应该补考。对，而且刚刚那个撞墙的品阶还是不小心的，不过他实力也很强。没有，他是没有什么实力。这个也不分了，对。好，谢谢。接下来第六层都过了，现在加高分七成了。好，一样是不能补考的。好，来第一位钟喜，第七层不能补考。加油！接下来是徐凯，徐凯，徐凯，这不太好的，七差不多了，七就差不多了。预备，谢谢国奖，谢谢国奖。八千元的挑战赛，徐凯，徐凯，好强的，认真的，走心的，走心的，走心啊！这个有要道，你有想要道歉吗？趁现在。没有八成，八成过再说，八成真的难。对嘛，八成。七成对他来讲，但是还有个空间呢。对，还有空间。好，现在七成还言之过早。对啊，八成过了再来担忧吧。来，接下面一位。棒球队。好，立鹏。立鹏。预备。他在招呼。外野手。我们的外野手。卧虎藏龙，卧虎藏龙，哇！好，谢谢，请休息。来，先下面一位，来，起摇啊，来一位，好，好，一人代表起摇，弹跳力超好，你看到每个都高成这样，我看我开两万有点开坏了。哎，我们因为这个是下坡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它冲力会很高。现在九成要改了，改了一万五。怎么可以这样？你都喊了，两万已经过，你看他们都高那么多，不用怕啦。啊，你都喊了，反正两万块就看他们本事了。而且他们会均分的嘛。对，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。最后一棒，右成，预备，第七成最后一棒。接下来就是见真章了。如果以这样子来讲，八成不能补考了。大家都太强了。不是，真的很强。对啊，再补考的话就没有刺激了。而且你看，我们第二轮跳七成哦，大家都跳得那么优秀，对，都没有好笑的。那个品杰可以抓得再跳一次，品杰可以请他回来。真跳得好不好，品杰？不要了，连撞两次会受伤。好，你先回去啊。由于今天的选手太强了，优秀优秀，八成不能补考，不能补考啊，一次过啊。九成就可以哦，不可以失误哦，怕。因为你们都差电子差一级啊。来第八层，好，我们来设定一下，八层哦，好，一次机会哦，没有可以补考哦，补考一万一万哦，好啊，一万啊。九成两万了，不用再考虑。你看一下几个问题在哪里？裤子的问题，协调需要再加强，协调再加强，对吧？那你的意思说八成需要补考吗？好。我们听听观众的意见，八成要不要补考？要。哎，如果要补考了，请鼓掌。鼓掌通过。
听这个掌声，好像四对六没有通过啊！这么大声哎！哎呦，我觉得后来我低估了八成，真的很难哎。跟你讲，那个压力不一样啊。可以补考，可以补考，来来来，可以补考，可以补考。等待一下，等待一下。预备，徐凯，可以可以，预备。道歉了哈，是，而且你刚刚说什么？他过了你就要跟他在一起，我的心还是总有个总有。我果然告白了，突然间告白，各位观众不好意思，看错人了，看错人，方真的很大方啊，对对对，来谢谢徐凯过关了哈，厉害耶，厉害，来来第三位，来棒球队外野手立鹏。可以补考，还好前面第一棒试到之后，我觉得可以补考。谢谢。那请准备。好好好。接下来，启豪，启豪，对。出来。如果徐凯过去的话，启豪感觉你应该没有问题哦。有没有过？过了过了。后面没碰到吧？前面也没碰到。哎 ，OK 了 OK 了。过了吧？我不是，你前面有撞到吗？没有。你有撞到吗？你有撞到吗？你前面有碰到吗？我完全没感觉，没感觉，那就过了，因为我是在想到前面怎么起飞的，对，后面是完全过了，后面是整个摊的这个，那这个下去，那这个九成怎么上？他上不去了，八成就这样，失利了，哎，算过关了啊，哎，过关过关，好，休息一下，六成，这个一定也能过，预备，应该可以的。难怪的哇！你跟徐凯跳的最漂亮。哎，其他的都这样，启豪就有点硬了。那启豪有点硬了。那不然，如果三个都过关了嘛？是三个过关，两个要补考。中喜，来请休息一下。好，中喜和立鹏准备补考了，中喜要补考了，预备。有一个障碍在那里，是，来，请休息一下，请休息一下。接下来最后一个补考，哎，八成的补考，最后一位，东京大学。这个过不了没关系，但你也跳过七成了，对呀，谢谢。剩三个挑战，最后九成顶级了。对，跳过我们也没有十成了。啊，就是两万块，三个都过的话，我加两万一人七千了。哦，对，就两万一的意思嘛。一个人七千嘛。一个人七千。要不然三个很难。不好均分两万。对，但是如果两个人过，就一人一万了，就不用再加了。如果一个过，那个人就两万了。对，独得。三个都不过的话呢，那个刚刚有一万。一万嘛。那我把它加到一万二，一人四千嘛。所以现在基本奖金你们四千的啦，对。但是如果有人过，你那四千都没有了。如果有人过了，就没有四千了。对啊，因为那个人独得了嘛，把奖金都吸干了。哦，对对对。所以你没过也要祈求别人没过啊。好，来第一个徐凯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加九成，薄薄的这一片，就这么一薄薄的，这一层人没加嘛。哎，有加的也没加。你看看，这是佛心来的。怎么样？人家一层这么高。我们加九成，真的是加一个好看的，加不到一半哎，没有三分之一的感觉，三分之一吧。所以我们含两万，完全是佛心来的，佛心来的。那观众觉得，哎呦，你们节目太有爱心了，嗯，加半成。我们就是来送幸福的，对，薄薄的一片，薄薄一片，价格不变，是，价格 double 了，一万变两万了，对对对，两万嘛不变嘛，加薄薄的，来预备，可以补考，跟马丁，九成的一个。撞到了，对对对对，起飞撞到，有吗？你自己有承认他
程很漂亮，但起脚的时候，对，这边就磨不到了，差一点点，对对对，对，你看，它多那么一点点而已。原来是要变，可以补考，可以补考，还有一次机会，你可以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有机会，有机会，有机会。来，接下来是启豪，启豪要不要辛苦一点啊？预备，要吃力哦。起飞就撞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有看到，有看到。起豪起飞就撞了。起豪起飞。对，多那么一点点就过不去了。跟那个许凯一样。一样的，你们一样。加油，可以讨论一下啊。好。第三位挑战，预备。他是第二位，只有那一位，那个是打篮球的朋友，那个是南非的还是哪里的？哎，对啊，之类的还是奈及利亚。交换学生打篮球，只有他过过一个九分，是不是很难过？你怎么过去了啊？是不是你刚刚说的有点斜坡啊？今天会占优势，因为会速度比较快。等待过了就是过了，就过了就是过了。你现在就祈求他们不过了，你就是独得两万啊！只要有过一个，你就只能分一万啊！你懂意思啊？哎，你哇，好厉害哦！好优秀。咱们等一下再讲奖金，就在那边等奖金。佑成准备颁奖了，哇！现在看两位能不能过了。许凯，一位。许凯第二次的起跳非常有实力，许凯。两位来，跟佑成一起来争夺这两万块。你做到了，做到了，做到了，起码有一万呐，好厉害啊！所以你们两个要祈求他不过，这样就捐分一万嘛。好，祈求一下，祈求一下，祈求一下。刚刚还在，好厉害哦！哇，一次过两个，差一点。在土地公庙面前，土地公庙希望大家都有钱，你知道他就是财神嘛，财神。你如果梦到什么溜啊，哎，都进来拜拜啊，哎，梦到蛇，对对对，赶快啊，拜财神啊，是土地公啊，要修金纸你有钱啊，啊你无修都无钱啊，拜拜拜拜，来一杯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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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脚开一点脚开一点，有点歪，没有那么漂亮，你前面有回到吗？没撞到，没有撞到吗？但是屁股撞到，后面屁股撞到，对，我那是地板，啊地板，不是啊，我说你们撞到那个黄格子，没有没有都没有，哎，等一下我回放一下，回放一下，起跳，最后一次的起跳，起跳，有没有过？有点歪，没有那么漂亮。刚刚看了几十次的回放，它起飞的时候，衣服有碰到那个，刚好垫子又动了一下，我不晓得到底有没有，但是后面都没问题啊，只要飞过垫子之后，它都是就是后面是 OK， 但是前面就是没有那么的流畅跟完整，避免争议啦，我们把衣服脱下再跳一下。你的衣服穿到很难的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，来请就位。在那边搏的时候，到底是有撞没撞？危险危险！他垫子又动了一下。预备。衣服穿起来，好的，他是算过的，所以我们要加到两万一，七千，可以，好不好？好，特别请到我们指甲里长，来，林前照，请到。
您请教嘛，请教。还是念错？来来，一直念错。早上有出来亮相的啊，来，请讲几句话。非常感谢我们中医大集合啊，有我们护国的团队，哎，来个关心咯，十家新咯哈，啊，背个波比机啊呢吼，啊来做团康做游戏，来娱乐吼咱地方安尼吼，啊让中医大集合诶这个节目能够在我们影视界吼长红，啊带给乡亲快乐跟幸福的感觉最重要。对，快乐的还要需要你们支持啊。对，不是我们光快乐，好，麻烦你支持一点快乐。我们理事长，土地婆，土地婆来，来，理事长，理事长，好，有个阿力伯红包，好了，6、7、8、9、10，理事长刚刚有10000嘛，我们就当1000嘛，就11000嘛，对，对。那我们这个有10000嘛哈，那这样我再先我们一个一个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来七土地婆来搬，来土地婆，来李志祥，7000块奖金，合照一下，合照，耶，好，这是第一个7000的，来接着4000，再给我3000。来，接下来夫人，来你要哪个帅哥？李大的，徐凯啊，好，那个，来，还有谁的？那个，总班长，还要拥抱一下，把这个拥抱一下。好嘞，7000，把另外一个7000，对不对？还有谁啊？7000啊，你又成的，来请李长，来谢谢李长。谢谢理事长张玲，谢谢市长李长林勤照，对不对？夫人走了，好，拍照，拍照，好，拍照，耶，拍一下，帮他拍一下，1、2、3，耶，好，继续送幸福。福德慈前的广场常常有许多活力十足的妈妈们在此舞蹈交流，今天也邀请到表演艺术科的同学一起来同乐哦。吓一跳，这个完全抽象化，你们讲了一道就是人家还是怎么讲啊？我们想要玩游戏，玩游戏太硬了又不行，那个什么吊环的啦，对，马背的，弄了又麻烦，是大家都往你这边啊，感觉他们就投怀送抱一样，在拥抱这样。你说到关键词了，刚刚说什么？我说所有同学都向你投怀送抱，飞扑向你，这怎么好意思？啊，什么叫入口？你是说我羊入虎口啊？没有啦，他们这些小绵羊入你这个。哎呀呀呀呀！就跟我孙女一样大的，这么是，哪有这么多？我孙女今年是高三了没？高三，你们差不多高二、高三。我高三。对啊，差不多年纪嘛。对啊，那么你们要叫我阿公。叫瓜哥就好。叫瓜。对对对，那这样我们就玩投怀送抱了。啊，真的？对对对，投怀送抱。那就队长来了，还是？这是谁来？是队长啊。嗯。好。队长。队长来跳。队长。有没有跳过男生身上？没有，没有。今天好好跳一下。这还年轻啊，怎么跳男生身上？我先示范一次给你看。然后听到他们在后面说啊，马丁是我老公。谁？
下，你到底会不会这个参与节目当中？现在已经讲到这里，最后瓜哥是我老公。对对对，我这样他们可能不是很清楚啊，我要不要找人示范一下？因为这游戏他们可能没看过。对对对，我这样丁可今天还没玩到游戏的丁可。这个好，这个好吗？我们应该玩两边嘛。两边啊，对对对对，一左一右是吧？是，但让他跑啊，在这边跑，对不对？啊，左右两边跑。不要说我大哥只有一个人，这样不好。那你另外一位找谁？你就下来好了。啊，真的吗？林哥，这个好，先试。你们两个问过他的意见吗？没有，他示范游戏。他来参与节目，他有领通告费，什么叫示范？对啊，你再啰嗦，我就叫那个谁来做你。啊，坐，真的要做？话那么多，真的要做？你们谁呢？刚刚话很多嘛。啊，你跟人家好好的讲，瓜哥什么徐凯啊？徐凯老公，马丁老公了。话题又偏差了，来，坐，示范，真的要？来，阿宝。做用力做，示范一下，跑到腿断为止。来一边示范赛，同怀，来来，先生注意看了，待会你要玩了哈，一边来啊，同怀双抱，好，示范一下哈。他们很聪明，用毛巾，不用毛巾那个可能都直接淤血了，会炸到，对，会炸开，炸开，哇，怎么样？会炸到，哎呦，真的耶，好性感，这个好性感，我这边都被炸到了，真的好性感，好性感，好性感，你要那个林哥吧，林哥，你来玩了，来，看知道这样知道怎么玩的。我们示范的很清楚了吧？啊，不用示范比赛了，好比赛啊，不用示范了，不用跟着比赛了。好，那好啊，同学跟谁？来，那同学啊，谁来？谁来？那个，请问妈妈们有什么事吗？我们要玩。玩什么？玩游戏。您先到旁边休息一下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谢谢啊，休息一下。对啊，你现在是在打发妈妈们吗？什么叫打发？我们进行到一半，跳也不跳，玩也不玩的。不是，我们做那个游戏会断掉。刚刚不是同学吗？对啊。对，我们同学要玩游戏嘛。是啊。啊，妈妈也要玩游戏。那没关系，那同学做完我们之后，我们再叫那个俊帅哥啊，那个徐凯啊、马丁啊，跟妈妈们玩啊。真的吗？是。可是他刚刚是马丁也可以哦。是马丁跟徐凯嘛？不然你是要本来想要找谁？我想要找瓜哥。哪里？那你知道就 OK 啊。但是一切就是跟命运交叉。怎么？哪里有交叉？我们已经同学啊，同学刚刚已经先预约了。同学有预约你吗？刚刚不是主说哥要玩游戏吗？是吗？不然我们示范干什么？对不对，同学？对嘛，对不对？ OK 啊。所以同学跟我们嘛。妈妈跟那个妈妈跟马丁啊，马丁哦，我倒是觉得，如果说一边马丁一边瓜哥，哎，还不错，而且哦，两边比赛嘛，货物都一样，更公平了。还有什么叫货物都一样？就是两边坐的人都一样。刚刚是阿庞在跑，哎，对，阿庞在跑，啊，没有，现在是，其实是男生坐，女生跑。什么现在又改规矩？没有，一直以来都是这样。你看，他只有一位女同学啊。哦，对啊，你们妈妈是派几位出来？一位，派一位，对啊。所以一边马丁一边瓜丁，怎么样？哪里？派一位，对，派一位啊。啊，这个可以。这可以吗？对，要的是你。所以不行，夫人，那里长夫人呢？那是里长会生气。里长夫人，里长是生气。那谁？那你们谁可以？那我可以啊，我可以啊。哦，你可以啊。对，我不可以。那你可以，我可以，不是他要尊重要求啦。来面对了，我很专一的，我对不起同学。不会啊，那同学会吗？同学可能会吧？可以吗？选择谁？马
强哎，你敢用干的？还好他生三个，你还好，也冲过了我的嘛，啊，一球就出来了，直接就冲了，而且正面加速都很痛，很热的。而且我感觉他不是叫啊，你鬼了吗？他要跌倒了，中文叫踉踉跄跄，踉踉跄跄，踉跄，还好。反正你也没有再生了，没关系啊。几个几个，11不错。两边都要给奖的。对啊。你给你几岁啊？56。56岁啊！哎，华哥，那真的很厉害。对啊。因为通常哦，现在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体力会是赶不上的。对啊。因为越来越差哎。对。而且56岁，你知道吗？40岁之后，每10年哦，肌肉会流失8%。哎。每3个人就会有1个人，实际的肌肉比这个实际的年龄还要大。对，所以呢，你要如何在这个年纪在变化的时候，要怎么样保护我们的肌肉状态啊？啊，就是啊，除了注意饮食之外嘛，还有多运动，这个都不够。对，还要最重要的是要均衡的营养，均衡营养啊。对，那么有什么办法可以马上去检测到自己的肌肉状态？哦，问得好。哎，最近刚好有一个网站，它可以专门在检测肌肉的状态。啊，是哦。对对对。那要跟妈妈讲一下啦。今天我们来示范一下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来来来，有没有？什么这个？啊，这个先按够嘛，对不对？来来来来来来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你刚刚那个应该先测试啊。啊，测试。他不合格就不要跳，现在在测试干嘛？不是啊，我们就是看他这个状态是需要来测试的。你刚刚测试，我们就理由不让他跳，跳完再来测试。怎么可能让你闪过这？没有没有没有，其实呢，这不仅现场测试哦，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你们现在看到我们的画面呢，啊，有这个 QR code， 你也可以赶快啊，手机拿起来扫描一下，一起来做一下测试。对，这不是在测你的年龄。来，妈妈现在准备换你了。好，我们按够，允许。好，先女性，然后输入年龄。哎，好，确认，好，一刻来测，好够 ，OK， 好走，嘿，哎对，哎，检测一下，检测一下，哎，好好，来看一个，小于40岁，小于40岁。平常有在运动哦，是啊，他刚刚那样跑就已经跑比30岁还年轻了，没问题，他把2张椅子都坐断了，对对对，肯定 OK 的，小勇敢啊，我们要颁奖对不对？对，要感谢我们亚培安，亚培安说帮我们来赞助啦，是是是，哦，除了红包之外，还有我们的国际知名大厂准备的亚培安素礼盒。那我稍微补充一下，它有这个独特的配方，蛋白质可以帮助肌肉的生长，一天一罐，7天就可以增强体力哦，对，保养我们的肌肉状态。是是是。OK， 感谢亚培安素的赞助，三千哈，一个人3000哈，谢谢妈妈，谢谢，辛苦你啦，同学，来同学，鼓励一下，谢谢你，想回去看爸爸妈妈，好孝顺很重要啦。好，那提醒观众朋友呢，你们现在现场没有拿到没有关系，上我们的节目 FB 参加抽奖，就可以获得我们全球知名的营养补充品哦。像今天安排清单的时候，别忘了上我们 FB 哦。哎，别忘了每个礼拜天晚上8点锁住明星，看我们的助力大集合。